老板，来给我来250块钱的海苔。妹，你怎么骂人呀？不是啊，姐，我是说给我来250块钱的海苔。哦，那不用，我还得找钱呢。我家今天活动39.9块，来1罐、2罐、3罐、4罐、5罐、6罐，来，给你来。好，回去给你点小红心啊。啊，你要给我点个小红心呀？对啊。来，你是咱新粉丝还是老粉丝呀？新粉丝呀。新粉丝啊，来，我再送你1罐、2罐、3罐、4罐，来，给你发10罐哦，5种口味混搭的。哇，太好了吧！吃完下次上哪里购买呀？下方有链接，自己了解一下。